同学们早，今天我们来阅读第10单元细读古诗。诗歌《鸟》是由唐朝的白居易所写的。那么谁是白居易呢？白居易是唐朝的一位诗人，也有人称他为诗魔和诗王，因为他写了很多很多的诗。今天我们要来朗读《鸟》这首诗歌。谁道群生性命微，一般骨肉一般皮。劝君莫打枝头鸟，只在巢中望母归。我们现在一句一句来赏析。谁道群生性命微，道指的是说，谁说？群生又是什么意思呢？群生是各种各样的生物，诗中指的是小鸟。性命微，微是什么呢？微不足道，意思就是指非常的微小，非常的细小，非常的重要。谁说这群小鸟的生命微不足道呢？谁说它们的生命不重要呢？一半骨肉一半皮，什么意思？跟我们一样，鸟类也是有血有肉的，它们也很重要。它们和人类我们一样有血有肉。劝君莫打枝头鸟，莫是指不要，劝告你不要打站在枝头上的小鸟。只在巢中望母归，子是指谁呢？幼鸟，幼小的小鸟。望是指什么？盼望，等待着要回家。OK， 我们现在再来读一次。谁道群生性命微，一般骨肉一般皮。劝君莫打枝头鸟，只在巢中望母归。幼小的小鸟啊，在巢中等着它的妈妈回家，请我们不要打枝头上的小鸟。这是一首劝告诗，劝告我们呢要爱惜小动物。好，今天的课就上到这里，同学们请记得订阅和打开频道的小铃铛哦。在 YouTube 里面，请打开频道的 YouTube 小铃铛，这样呢你就能得到老师最新的更新资料。谢谢同学们。